我的艳遇在哪里？哎，这里吗？天哪，是帅帅的副局长吗？那雨来过，他本身他其实有个美名，他就是情人的眼泪。对，哎，真的很浪漫呢。像是这个龙舌兰黑糖酱的话，它就是会在我们手炒的黑糖酱里面加入了肉桂跟那个龙舌兰的那个酒。嗯，好好吃哦。等一下。